各位同学好，接下来我们看这一题，也是相对运动的题目。那这一题他说呢，在一个电梯中，这个电梯以加速度2等加速上升，然后有一个螺栓松脱，从这个高3公尺的电梯天花板落下，然后重力加速度 g 是10。那想要问小明，他看这个松脱的螺栓的加速度是多少？那小明来看螺栓，我们可以把小明设为 B，小明叫做 B，他的螺栓叫做 A。那题目很好心，他也有写这个解题关键。这题就是相对加速度的题目，相对加速度从 B 看 A 就可以写这样，从小明看螺栓，或是螺栓相对小明，加速度就是从地球表面，或是说电梯以外的静止的坐标去看螺栓的加速度，然后再去减掉从外界来看电梯的加速度，这就可以算出从小明来看螺栓的相对加速度。那这里就要注意它的正负号，因为是这样的，螺栓呢，它掉下来的时候，离开电梯的天花板之后，它就是腾空的。那腾空的时候，就是只受重力做自由落体运动，它最后一个加速度 g 向下。可是电梯本身是有加速度 a 向上，电梯本身是有加速度 a 等加速上升，所以螺栓它的加速度向下，在外界来看，从外界观察者来看，螺栓加速度向下，而外界来看电梯，加速度是向上，所以它们方向是不同的。方向不同的话，考虑正负号。好，那我们可以，题目没有说要以哪里为正，那我们就以向下为正吧。向下为正，那就是正的10，因为这个 g 是10向下，然后扣掉向上的小明跟电梯一起向上。加速度负二，所以结果算出来是正12。而我们的正方向是向下，所以是向下的意思。所以第一小题的两格就是12，然后向下。那接下来就是第二小题，松脱的螺栓落下到电梯地板需要多少秒？那这个也可以带等加速运动公式，只不过要换成相对运动的版本。自由落体，我们其实可以先直接把等加速运动公式写出来。它有给的是3公尺，然后我们现在有加速度，然后它想要求时间，所以有距离、有加速度、求时间，那我们就用等加速度第二条，S 等于 v0t 加1/2 at 平方，只是要改成相对运动的版本，所以这也是小明看螺栓的位移，还有小明看螺栓的初速，还有小明看螺栓的相对加速度。那小明看螺栓的位移的话是向下，对不对？向下啊，向下多少？3公尺。所以向下3公尺，然后小明看螺栓的初速呢，应该是零，因为他们都是初速是五，1.5，抱歉，他们初速都是1.5，所以相减之后是零，然后再加上二分之一的，刚刚算出来的是12，相对加速度是向下12，然后再乘上 t 平方，这样就可以算了。所以 t 就会是，根号二分之一，这个就是它的答案了。好，那再把它有理化变成这样，其实也不用，因为后面的解答是写这样子的。好，那我们其实可以感受一下，就是它的加速度在这个小明看起来是12，比10还要大，所以这个螺栓它会掉得比较快，
它会掉得比较快，对小明而言。那从外界来看的话，就是它螺栓一边往下掉，可是这个地板呢，一边也往上加速，所以从外界来看，他们就是双向奔赴嘛，所以当然就会比较快就相遇。那从小明的观点来看呢，就是刚刚第一小题、第二小题所算的，小明的观点来看，就是加速度变大了，所以他会更快的落地。好，谢谢。